农历过年放假了，春节返乡第一天上午，高铁台中乌日站大厅旅客排队买票顺畅，倒是这每个伴手礼摊位前都有等着买礼物回乡的人哦。我美国来之前大概一个月，你提前一个月订？对对，虽然去的票还好，但是我今天晚上回来的票就一票难求，我还没有订到票。台中市长卢秀燕也是一早就到乌日站视察交通疏运状况。今天的运输已经有开始看到了，昨天人就非常多，昨天晚上人非常非常多。再来看国道上的返乡车潮，2月8号上午，北中南东几乎都是一路顺畅。不过高工局也预估几个容易塞车路段。首先是国道5号的部分，南向的南港系统至头城路段，从早上开始就会陆续有车潮涌现，一直持续至下午的4点。另外，在国一南向的杨梅至新竹，以及国三的土城至关西，会从早上开始陆续有车潮，一直持续至中午之后，就会逐渐疏解。在中部地区部分，国一南向彰化系统至埔盐系统，以及国三南向的快关至雾峰系统，也是早上开始有车潮，一直持续至中午12点左右。今年春节年假有小年夜跟除夕这两天来分散南下车流，所以高工局针对假期的前部分没有实施南下高承载管制，但是针对北返车流，西部国道在国一跟国三、初三跟初四下午1点到6点北上实施高承载管制，国五则是从初二到初五的下午1点到6点北上苏澳、罗东、宜兰、头城会进行管制。外岛部分，从台湾本岛返回澎湖家乡过年的游子，先搭船回到马公，再搭交通船返回清美、望安等离岛，提前预订船班，无缝衔接回家过年。TVBS 新闻陈同义、陈正、陈志忠、洪彩伦 SNG 小组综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